机器后，第一步，先把这个感应头接装上去，装到这个位置上，然后还有这一个，装到这个，还有这一个，这个是光纤放大器啊，这个是光纤头，我们安装的位置就在这个地方啊。然后后面拿到机器之后，我们再把颈灯装上去啊，颈灯装上去后，我们的接线啊来到这里，接线。 我们这里有个标号，标了24伏，这里24伏啊，这个是光纤的一个24伏的正电源线啊，接到这里，这个光纤的一个0伏接到第二个啊，然后一个输入1号线输入接到第3个角，然后我们颈灯的话跟这个0伏啊0伏还有这个0伏是并在一起的，在第2个角这里。 然后我们颈灯这里一个24伏到这里，倒数第3个啊，第3个还有这个是我们24伏一个跳线跳过来这里的啊，控制一个颈灯啊。然后手上我们手上收到这么多总共我们收到5根线啊，5根线分别对应的这个是电源线。 电源线的话，我们对应这个缺口啊，插上去电源线。然后这个是我们的一个激光头的一个电源线啊，按照这里这个孔，这个对应上面啊，一推把它接上去。然后还有我们这个数据线啊，分别接上去。 然后要注意的话，我们这个网线，我们这做了个记号啊，从这边开始1、2、3，第3个啊，对应接上去啊，然后我们对应这个线啊，这边啊，数据线对应我们这里5星的啊，接上去啊，锁好啊，然后把网线对应插上去啊。 然后这个是激光头的一个高压线啊，对应接上去。好，我们就一个外围的一个感应头，还有线路安装，就基本上完成了。插上电源。好，现在插上电源。然后这里开关，电源开关打开。 然后这里我们注意有一个中英文切换。首先我们进入这个页面是中文，如果是切换英文，你就点击这个英文这个啊，就可以切换成英文的啊。我们现在点进去，然后我们就可以看到有以下这些参数啊。然后我们这个密码是2020啊。然后我们进去了，然后我们就在这个设备这里。 我们可以看到一个敲击延时毫秒，就是说我感应头，啊，感应这个延时，触发它这个击打，啊，然后有个剔除延时，剔除延时之后，时间多少，然后检测到不合格的话，它就会踢出去，啊，剔除时间就是这个气缸伸出去的时间，然后还有我们这个产品参数，我们产品参数的话，我们对应的每一个产品，比如你有4种瓶子或3种瓶子，你就可以把这个产品名称自己去自定义啊，自定义其他参数也可以啊，然后我们就真空这个上线啊。 我们一般这个上线和下线这2个就可以不用调整它频率这里，主要我们是控制这个真空合格的上线，还有真空。这个是不是根据那个我们标准的产品，比如说已经抽好真空的这种，我们先来机器上跑出来测出那个数值，然后再
根据那个数值来去设定这个值的。对，没错，就是说，去把这电源打开，然后嗯，啊，然后我们就说把我们的产品，拿到一个新产品，对拿到一个新产品，拿出合格的产品，还有不合格的产品，拿出几瓶来要跑看它的数值，对看是哪几个数值。对，啊，这是49、127，对再多跑几个，然后取那个平均值，比如说要走10瓶，取平均值。48左右，48、125这样子。调整。啊，啊，然后调整。对，然后调整，我们调整，然后我们刚刚跑出来的一个真空的一个下限是48、45，调到40这样子。我们就调到40或者43，都可以。然后我们这个敲打刚刚是有100、110嘛，你就100也可以，敲打有100，然后下限这个是45。或者42也可以，好，然后我们就保存这个规格就可以了。好，再返回，我们再跑一个，对，这个就不合格了，然后还要讲一下那个接电磁阀的吧，剔除机构。剔除机构的话，我们一个电磁阀，一个就最左边这2个吗？对，最左边这2个，我们一样，到时候接的时候，我们有一个24伏跳线跳到这里来，另一根线电着另一根线接这里，然后有个0伏回到这里，就可以了。可以了。拿到这个主机之后，要去现场配孔。对，这6个孔要重新打，这6个孔重新打。然后呢，那个支架上面是没有开孔的，然后这个东西我们是跟着机器一起发过去的。对，这个就支架这里要配孔，配6个孔。这要做6个孔。然后这个放大器也是要看一下要固定个位置。对。自己装，找个地方固定就可以了。然后就是调整那个高度。对，调整这个高度的话，就通过。先上来，先摇上来。你能拍到下面吗？我们调整的话，要把这个瓶子到这个出发头这个正中间我们调整的机头的话，这个要到这个正中间才去触发它。不能偏，要居中到这个出发头然后我们距离现在是太高了，我们要降下来。这个触发高度的话，我们大概保持个5毫米，3到5个毫米。对，3到5个毫米就可以了，就合适了。不能太高，不能太低太高容易撞上。对，还有就是这个就是检测频子的。如果是说检测频子提前或提后的话，我们就可以适当去调整这个关键头的位置松掉螺丝调整，或者在触摸屏上面，机器触摸屏上面也可以调整延时。OK。